当地时间1月8日，德克萨斯州沃斯堡市中心的桑德曼酒店发生爆炸，造成至少11人受伤，1人失踪。桑德曼酒店拥有245间客房，位于沃斯堡市中心的一栋20年代的历史建筑内。现场的视频图像显示，酒店底层遭到严重破坏，街道上散落着碎片。急救人员正在现场进行救援。据报道，伤者中1人情况危急，2人伤势严重，另外8人受轻伤。沃斯堡消防局表示，搜查现场后，有1人下落不明。官员们没有提供爆炸原因的细节。沃斯堡消防局发言人表示，该地区有一股煤气味，但尚不清楚是否与煤气有关。发言人还补充，收到的报告称，爆炸是从酒店内的一家正在建设中的餐厅开始，但目前还不能100%确定，这就是真正开始的地方。调查还在继续进行中。